八月头真正美丽，人人都爱你，无论你是夜是暗暝，都来演出娇滴滴。看过人马闹闹猜猜，讲呀讲美丽我是，你我站在一个城市，应该放下心意味。抬头时常对着你我，做成人生的趣味。抱着希望，抱着热烈，迎着快乐和将来。繁华的都市台北，本省的省都台北。台北街头，人讲见头三分宝。台北街头有算不完的头，遐、那個、头、遮头、头头，唔是恁的台北。落车踏出台北车头，搁行几步来到石桥头，沿民北路太平通，拢是叫大经店头。满街路全是人头，大人头、囡仔头、查甫头、查某头、老大人头、少年头，还有一半粒迄臭头甲秃头。有一粒海角的头，看到小姐顶迄个胖瘦头。看到水暖水暖流，险险就烧磕头。行几个月头，迄、那个浪漫的镜头，看到你的土字头。但是你若要出浪头，头一步就先去整理你的头，入去剃头店，理发小姐给你剪头，问讲要洗头要要剪头，看你什么头，尖头、扁头、阔头还是光头，伊拢有法度给你办到够。歹看头，入去出来变脸头。来来来，这条街路那镜头，我记就是台北大桥头。小个行一个过翻头，来去万家梁山寺口正中头，顺线看人拍拳头，看到风云后无日头。今仔日是五月十三，真热闹，顶头就是顶头，大桥车奔道，摇迄个人西头，家家户户办车操，无去嫌来阮家。虽然即块无先头，有生理欠低头，有去菜市仔口买淡薄仔大长头，要来控菜头，真拄好，我也知甲货到也来到。那无请伊讲，咱是咸莲鱼头，各不三种，各去剁几支啊鸡头甲鸭头，互伊百甲醉个油头，要甲留唔互咱留。讲要去看五年头所主演迄出电影《台北鸡头》。美丽，人人都爱你。无论街路也是老板，做阵真济油阿弟。看过招牌花红柳绿，老人感到心稀奇。你我比比，对着三顿，只有提出着你的。头犹原对着你我，风过人生阮犹未，总有一日才着心愿，逍遥自